行，你妈给他带去做生活一个片子吧。好。现在把这个彩灯给他写下来。呀啊，今日上面的啥着的不太合适。好，原来你想吃啥菜嘞？啊，给它洗一下。是我牵挂的模样，让他看拿点盐去给它撒一下水来，我等着你。再来洗了几根香肠来。好像我